同学们大家好，那么本节课呢我们来实现 TCP 报文解析器。那么同样的，我们先来回顾一下 TCP 报文它的首部是长什么样子的。那么这一个呢是关于 TCP 报文的首部，在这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有源端口、目的端口、序号、确认号、数据偏移、保留字段、 TCP 标记、窗口、校验盒、紧急指针等等那些数据。那么我们知道呢，前五行它一共有固定的20个字节，那么接下来我们的重点呢也是把这里面固定的20字节的数据给解析出来。好的，回到 PatchMyDE， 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在这个 UDP Parser 下面呢新建一个类，命名为是这个 TCP Parser， 那么它呢也是继承于这个 Trans Parser 这个类的。接下来呢我们重点是在这里面实现这个类。那么同样的，我们也是有两个方法的，分别是 pass 以及 pass TCP header。 那么这个呢有个参数 TCP header， 同样的两个呢都是这个类方法。好的，那么我们知道呢 TCP Parser 它是继承这个类的，所以呢在这里面呢我们也定义一个常量 TCP Header Length， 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定义为20，是它这个固定的长度，20个字节。接着呢我们在这里面先把这个 TCP Header 给取出来，等于 Packet。加上这个 TCP 头部的长度。好的，那么这样子取出来之后呢就是这个 TCP header。接着呢我们返回 pass TCP header。好的，那么这个的逻辑呢和前面的都是一样的，我们重点是来看这一个函数是怎么去实现把这个 TCP header 给解析出来的。那么在这里面呢同样的我们去回顾一遍这个 TCP 头部呢有哪些数据，对吧。那么首先呢第一行，好的，那么首先呢 TCP header 结构，对吧。那么首先呢第一行什么，第一行是这个源端口和目的端口，源端口、目的端口都是16位的，对吧。然后呢第二行，那么第二行呢很简单，就是一个序列号。第三行呢确认号。第四行呢就比较多了，第四行有这个数据偏移，对吧。那么这一个呢是4位的。然后是这个保留字段，对吧，保留字段。那么这个是多少位的呢，我们先不写，还有这个标志位，对吧。那么这个呢是6位的，那么这里面呢一共是有16位，所以呢这个保留字段呢是6位。好的，那么后16位呢就是这个窗口大小。这个第五行是这个校验盒以及这个紧急指针，是吧，我们确认一下。校验盒和紧急指针分别呢都是16位，没有错。好的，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需要解析的这个 TCP header 的结构。那么这里面呢我们也定义一个返回的结构，我们把一些关键的数据返回。那么这里面呢就会有这个源端口，然后呢目的端口，然后呢是这个序列号，确认号，然后呢是四位的数据偏移。然后呢是这6位的标志位，那么这个呢我们不需要了，标记位。
那么这里面的标记位我们也把每一个标记位都取出来。那么我们来回顾一下六个标志位分别有什么。那么从右到左呢，分别有这个 FIN 以及这个 SYN 对吧，然后是 reset push 还有这个 ACK 以及这个紧急指针的这个标记。好的，这六个呢就是这个六位标记位。接着呢是这个窗口大小，然后呢是校验盒，还有是这个紧急指针。好的，那么这些呢是需要我们去返回的数据，我们接下来就来解析这里面的这些数据。好的，那么首先呢我们解析第一行 line1 等于 struct.unpack， 然后呢是这个大端字节序。那么第一行呢只有这个16位的源端口和目的端口，所以呢这里面是这个 HH TCP TCP header 这个前四个字节。这个呢源端口 port 等于 line10， 然后是目的端口。这一行呢非常简单，我们来看第二行 line2 等于 struct.unpack。 那么这个呢更简单，只有一个序列号，所以呢我们直接使用这个 l就可以获得这个确认号了。那么确认号呢我们这里面命名为是这个 secret number 等于，然后是第三行，那么第三行呢也是一样的，也是一个32位的数字，所以呢这里面呢我们直接把上面代码拷贝下来就可以了，确认号 ACK number。好的，这也是第四行。那么第四行呢就比较复杂了，有数据偏移、标志位，还有这个窗口大小。好的，我们先来处理第四行 line4 等于 struct.unpack。 那么这里面呢因为这个 struct 这个包呢没有四位和六位的这个操作，所以呢这里面我们前面的16位呢我们解析成为两个八位的数字，然后呢再通过位运算呢把它们给解析出来。所以呢这里面我们是 DB 对吧，这里面呢就是前16位，然后呢窗口大小 H TCP header 是12-16。 好的，首先呢我们是四位的数据偏移，那么这里面的这个四位数据偏移呢我们其实在这个网络层里面的 IP 报文呢我们也有通过这个位运算右移把这个 IP version 给取出来，那么这个时候的 IP version 呢也是四位的，所以呢在这边呢我们也是同样的可以用这个右移四位把这个四位的数据偏移呢给取出来。好的，首先是 data offset 等于 line4 0，然后呢右移四位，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得到 data offset， 然后呢是六位的标志位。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取出来的这个 B 呢是有八位的，所以呢我们先把这个八位处理成这个六位的数字。怎么处理呢？我们和这个00111111两个零六个一来进行一个语音算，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把高两位的计算为0，那么后六位呢都是有效的数据位。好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进行六个标记位的一个解析了。首先是最右边的最低的这一位，那么这一位呢是这个结束标记 finished， 那么它呢等于这个，这里面我们把它赋值为是一个 flex， 那么这个呢就等于 flex 和1进行一个语音算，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得到这个标记呢是0还是1了。
接着呢，第二个是这个同步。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先把这个 flex 右移一位，对吧？那么右移之后呢，就会把这个结束这一位给去掉，然后呢，我再和这个一进行一个语音算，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得到这个 syn。好的，那么剩下的也是类似的 reset 等于这一个呢，右移两位，然后是 push 这个标志位，也是类似的，右移三位，再和这个一进行语音算。接着呢，第四位、第五位是这个 ACK， 右移四位，最后的呢是这个紧急指针，那么这里面呢是右移五位。好的，那么这样子呢，我们其实就通过微运算呢，把这六个标志位都取出来了。最后呢，我们还要求这个窗口大小，那么窗口大小呢就很简单了，等于 line 是这个第二个数字。好的，接着是第五行。那么第五行呢是只有这个校验盒和这个紧急指针，并且呢都是16位的，所以呢解析出来也非常简单， struct unpack。 那么这里面呢我们使用这个 h 就可以了， hh 对吧， tcp header 这个是16-20，然后是这个校验盒 checksum， 以及这个紧急指针。好的，那么这样子呢，我们就把所有的我们需要的数据呢都解析出来了。接着呢，我们把它赋值给下面的这个 map。data of set 也是这样的命名的，上面的也都是这样命名的。运 size 窗口大小。好的，那么这样子呢，我们就把 TCP 的头部呢给解释出来，并且返回了。接着呢，我们在这个 server 里面呢也进行一个处理 else if。如果这个 IP header 的头部的这个协议等于6的话，那么我们知道6呢是这个 TCP 协议，对吧？那么如果是6的话，我们就调用这个 TCP parser 传的，我们要引进来 TCP parser 点 pass。好的，那么这样子呢，我们就得到了这个 TCP 的头部。好的，那么再次我们把它跑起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解析呢是否有明显的错误。跑起来，我们来看一下。好的，这里面呢，我们来看一下是属于 TCP 的这个结构。好了，这里面有一个 TCP 的报文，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它的源端口呢是这一个，目的端口呢是443。那么443我们知道它是这个 HTTPS 的一个端口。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标记 SYN 等于1，说明呢它是一个三次握手里面的一个报文，对吧？然后呢，其他的标记位呢都是0。好的，我们再来看一个。好的，这一个。那么这个呢也是 TCP 报文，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源端口是443，目的端口是本机的这个53038，说明什么呢？说明这个报文呢是由远端的这个 Web 服务器发送给本机的，因为这里面的源端口是443。那么它是哪个 IP 发过来的呢？我们可以结合前面的这个 IP 报文来看一下，原 IP 是 108.177.125.188，那么也就是部署在这一个 IP 之下的服务器的 Web 服务器发送过来的一个报文，对吧？然后这里面呢，这个 ACK 等于1，说明呢它是一个确认的报文。然后这里面呢，我们还可以看到有这个序列号，还有这个确认号。
对吧？好的，那么说明呢，我们的这个 TCP 的这个 parser 呢，没有很明显的错误。你这样子呢，我们就把这个 TCP 的头部呢给解析出来了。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只是解析了头部，但是呢，我们没有把数据给打印出来，所以呢，这里面我们进行一个小的完善。我们回到这个 parser 里面，我们定义一个函数。我们这个函数呢，可以把这个报告里面的数据呢，也都给求出来。data to string。好的，那么这个呢是把数据转换成字符串打印出来。那么这个函数呢，它接收一个参数 data， 然后呢，我们先求出这个 data 的长度。然后我们也通过这个 struct unpack， 那么这里面呢，我们以一个字节为单位把它解析出来 b， 然后呢一共有 l 个 b data， 接着是这个数据的字符串，然后呢我们进行一个判断 for ch in data， 对于这个 data 里面的每一个数据，如果它是可以显示出来的话，那么我们就通过把它转成 ASCII 二码里面的一个字符给返回，如果这个 ch 大于127，或者呢 ch 小于32呢，那么它就是不可显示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添加一个点，那么否则的话 else string 把它转成一个字符返回。好的，最后呢把这个字符串给返回。那么下面呢，我们的 TCP 这个报文呢，我们也把这个数据呢交给这个函数去处理。这里面这个 pass 这个方法呢， data 等于 packet， 这一个之后的都是这个数据，通过把它转成这个字符串然后返回。那么这里面呢，我们也先不返回这个结构，增加一个 key data 等于 data。 好的，那么上面呢这个 UDP 呢也是类似的，我们回到这个 UDP 的 parser， 这里面data 等于这一个之后的，然后呢通过这个函数把它给解析出来，对吧，然后再把它返回。那么我们回到这个 server 重新再把它跑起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候是否有打印一些我们可以理解的一些字符串。好的，我们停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候呢确实把这个 data 给打印出来了。那么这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 IP， 然后呢是这个安卓，有一些字符呢是我们认识的，有一些字符呢或者是单词呢是我们认识的。那么这个报文呢是 UDP 报文，我们再来看一下前面的有没有别的。哎，这里面呢有一个也是 UDP 的，这里面呢有一个 HTTP 1.1， 那么这个报文呢就是关于 HTTP 的一个 UDP 报文。那么这里面呢应该是这个 SSDP 这个协议，它是使用这个 UDP 来进行数据传输的。好的，那么这个呢就是关于 TCP 报文的解析以及把它的数据给打印出来。那么有兴趣的同学呢也可以在这里面的这个 server 里面呢把这个报文的数据
保存到文件里面，然后呢我们再通过文件去分析这个报告里面的内容。好的，那么本节课我们来实现这个 TCP 报文的解析器呢就已经完成了。那么回到 PPT， 那么本章呢我们就已经实现了一个简单的网络算上工具。那么这本章呢我们实现了这个 IP 协议的解析，然后呢我们也实现了这个 TCP 报文的解析以及 UDP 报文的解析。那么通过本章的学习呢，相信很多同学都已经对这个报文的一个结构，它的头部的结构以及相关的字段呢有一个更加深刻的认识了。那么本章呢我们的目的呢也是希望通过这个网络算上工具让同学们呢去更加透彻的理解这里面的网络协议。那么同学们下来呢也可以按照自己的一个想法去改造这个网络算上工具，使它可以实现或者说可以解析更多的报文，比如说 ICMP， 比如说 HTTP 等等的，那么这些报文呢都是可以进行这个解析的。好的，那么本章呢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